男嘉宾长得很像《欢乐颂》里面的小包总。我唯一喜欢过的中国男人就这一款。这样说我好害羞啊。你知道我喜欢什么菜吗？我喜欢你这道菜。You are my cup of tea。让我幸福来得更猛烈一些，好不好？第一次中学选的是我，本来我还挺开心的，但是我跟十号是完全两个不同风格。我觉得他选第一个女嘉宾是觉得合适，选卢靖远啊，是因为喜欢。前面选你怎么样？现在精彩即将播出。欢迎进入由拼多多三亿人都在拼的购物 APP 拼多多独家冠名的《非诚勿扰》。欢迎收看江苏卫视拼多多《非诚勿扰》，有请主持人孟非。欢迎收看江苏卫视《非诚勿扰》，大家好，我是孟非，欢迎你们，欢迎黄磊老师、江振宇老师。《非诚勿扰》由拼多多、拼多多三亿人都在拼的购物 APP 拼多多独家冠名播出，上拼多多购物 APP 和三亿人一起拼《非诚勿扰》，由港荣蒸蛋糕特约播出。港荣蒸蛋糕，我对你是真的。港荣蒸蛋糕好吃不上火，本节目由狼牌特区特约播出。狼牌特区来自四川，浓香正宗，喝狼牌特区，为真爱干杯。我们的奖励规定是，男女嘉宾牵手成功之后，都将获得由港荣蒸蛋糕提供的浪漫海岛之旅。港荣蒸蛋糕，我对你是真的。港荣蒸蛋糕好吃不上火。本场观察区女嘉宾将获得由广誉远定坤丹提供的礼盒一份，传承300年，调经舒育好容颜。广誉远定坤丹，做好准备，开始今天的节目。有请一号男嘉宾。你好，狼牌特区来自四川，浓香正宗。下面进入男嘉宾选择时刻。感谢传承300年调经舒育好容颜的广誉远定坤丹为观察区的女嘉宾提供的暖心礼品。牙齿，牙齿，牙齿露出来，牙齿露出来，那牙齿露出来就对了。对，牙齿露出来，卷心动，对的。肯定要观察了。顺位进入观察区。后悔了，后悔了。怎么了？最后一个好看。啊，就那一个嘛，你可以把它捞出来。24号出来的时候好像很不开心的样子。就是为了表现出这种慵懒的感觉，所以我就是这样。你穿的这个衣服很像睡衣。对对对，而且我眼瞎，所以我就这样。21号，大家好，我叫杨泽慧，来自广东深圳，从小在深圳长大，然后18岁开始在美国纽约留学和工作。哇！希望找到一位跟我一样有海外留学或生活背景的男嘉宾，谢谢。好，看第一条片子。在一个夜黑风高的晚上，7名神秘来客齐聚暴风山庄。这一晚有一个人被残忍的杀害，凶手要隐藏他的身份，而各位侦探
则要推出谁才是真正的凶手，而我就是谋杀之名的裁判。我叫支文峰，我很喜欢玩桌游，所以毕业以后我就跟几个小伙伴一起开了这家桌游店。玩的过程中呢，可以看出不同玩家的不同性格，有些玩家呢玩得比较保守，而有些玩家呢则会大胆激进。我不管玩什么角色呢，都是疯狂带节奏的那种。我小的时候非常皮，喜欢整蛊我的同学朋友啊，甚至我连奶奶都不放过。但其实我在家里管得挺严的，我爸爸是大学老师，我妈妈是高工。然后我小时候也有过这样的疑惑，到底我是去考华工呢还是考华农呢？直到现在我就知道了，是的，我当年想多了。一开始我整这个桌游吧的时候呢，我父母都不理解，他们都不知道桌游是什么。妈，你开网吧？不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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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于是我就跟他们解释说是一种棋牌的一种，他们说，哎，怎么搞的？你要开赌坊？然后后来他们想了一想啊，儿子既然也可以靠这个养活自己，其实也挺好的，用你自己喜欢的事情去赚钱，我觉得真是非常有幸福感。我现在对自己的生活状态还是比较满意的。我还有个愿望呢，就是生下一男一女，男生叫支付宝，富贵的富，女生叫支票，漂亮的票，这样我的人生就圆满了。18号，这位兄弟开聚贤庄的兄弟，因为我特别喜欢桌游，然后想问一下你喜欢什么角色？如果你自己玩的话，还有喜欢什么游戏？我喜欢玩的是狼人杀进阶版，然后我喜欢玩平民，就是我享受那个推理的过程。我特别喜欢玩内奸，有机会切磋一把，谢谢。好的好的好的。13号，把温度调热了。13号。男嘉宾，我想问你个问题，你不知道玩狼人杀玩得太好的话，女朋友会很担心吗？因为你什么样的角色都能够揣测他们的心理。你这样问是因为你会在相处的过程中担心有些什么小心思被我看穿吗？因为我玩得蛮好的，所以我不介意强强联合。9号，男嘉宾，我的游戏品是那种，如果他太坑或者太傻的人的话，我会真的会骂人的。你会比较喜欢这样子的，还是那种即使心里面很生气，但是你还是要忍着他的那种？如果我的队友太坑的话呢，我有时候也会忍不住骂他。但如果是我的对象啊，他怎么玩怎么开心，他想骂就骂，我帮他一起骂。那挺好的啊，非常好。来，选第一个。男嘉宾在拼多多购物 APP 上为中学女生挑选礼物。看一看男嘉宾选的第一个中选区女生是谁。24号。猜他应该见到24号是属于一见钟情型的，为什么呢？因为女生出场的时候跟我几乎没有交流，是零交流。24号是唯一顺位出来的，他一出来，哎呀呀呀，后悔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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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最后一个好看，这个好。所以他一出来，你看我问的第一个问题就问的他，哎，很好，24号你要继续保持住这副面孔。有请男嘉宾。这位男嘉宾来自百合网。Hello， 大家好，我叫支文峰，今年25岁，来自广东广州。支文峰，这个姓儿不多见啊。啊，对，这是一个古代的姓。是来源于以前有一个叫大月氏的西域部族。哦。我经常有时候在网上看到有一些哥们儿就说，哎，我要当爸爸了，我想不出好的名字，请网上各位大神帮我起名字。你可以发个微博，你说我要当爸爸了，那个我姓支，你们起名字，保证比支票啊、支付宝好笑，就是有很多。知了。那可以三个字叫知道了。我见到孟非老师，我突然想到了一个名字，叫什么？知识。
好会聊天啊。我想问，刚才我猜测你看到他就特别喜欢，我没有说错吧？没有说错，没有说错。你发表一下获奖感言吧，要不然睡着了。我只能说有眼光。然后我有一个想问的，就是男嘉宾不是喜欢就是狼人杀那种推理类型的吗？我有一个朋友哈，在我们面前就是很粗犷的那种，然后但是他打游戏的时候就仿佛变了一个人一样。啊，人家什么？你干嘛骂我？人家什么都没有说，你为什么要骂我？讨厌呐！你给人家一下装备吗？我就想说，如果你有一个这样的女朋友，你有什么想法吗？等会儿九号他说你呢，没有，他在影射你。没有，我不会这样。我说，哎呦，小哥哥，给我这装备，不给我装备，我带你去死啊！这种情况我一般不会让它发生。首先我要磨练我自己的游戏水平，然后那个妹子就不需要让大神去带她，让我去带她。如果你女朋友就是跟人家大神说求带什么的，你怎么办呢？那我就必须要号召一下我身边的大神去带我女朋友，总不能便宜了别人。不能便宜了别人。此刻我们三个坐在这里，站在这里，感到很尴尬，好像听不懂他们。是是，他们的世界我们不懂。五号，我想问一下，就是桌游玩的好不好？比如狼人杀这些，就和智商有关系吗？因为我永远记不住别人上一把说的是什么。这个跟记忆力有关系啊，但是你推理的过程是跟智商有关系。哎，他说你傻，他影射你傻。我帮你们翻译啊，我反正游戏我也不会，我就负责挑事儿。那如果比如说这个人他玩得很溜，很会骗人的话，那你会怀疑这个人他平时也比较容易会欺骗别人吗？这个好问题，我肯定回答不会呀，我自己就是做这个的，我怎么可能说会呢？那可未必。你会不会因为这个回答他更加怀疑你的人品？可能在座很多女嘉宾也玩啊，如果你因为这个怀疑我的人品，你就在怀疑其他女嘉宾的人品。哎，不好不好，这个怎么办？关键是谁谈个恋爱都不希望把那个特别复杂的技术用进去，聪明用来对付敌人，情感用来跟自己老婆在一起，是不是？妙妙妙招妙招。你是不是属于那种把自己的兴趣爱好变成职业的人？啊，对对，所以我觉得很幸福。而且我觉得你爸妈妈挺了不起的哈，他们最终还是接纳了你，支持了你的工作。我觉得我父母就和黄老师一样，都是属于比较开明的，我会有机会去说服他们。他们一开始以为桌游吧，他们就听到那个吧字就以为是网吧，然后后来我就改口说是一种益智类的棋牌游戏，他们又以为我开赌坊乌烟瘴气。但是我说，哎，这个我做这个能挣钱能养活自己，然后他们也就同意了。我最近有一个心得想跟大家分享一下，因为我儿子很快要中考了，然后像我们这样就是从小学习比较好的，一路名校上来的，至少希望自己的孩子也差不多吧，就自然而然的希望把自己的人生经历复制给孩子。但是后来我在想，其实也没有必要，他有他自己的人生，所以他经过未来自己的努力能够获得什么样的人生，那是他的事儿，我们充分的尊重他就好了。这样想想，我女儿应该很幸福，她在想我不会比我爸更差的。自豪。男嘉宾，刚看你短片里有说就是幸福感的事情嘛，然后其实我就每次吧在用那个三亿人都在用的拼多多买东西的时候，我就特别幸福，尤其是在我收到很多包裹的时候超级幸福。就不知道你会不会有这种幸福感啊？如果有很多人买东西给我呢，我也很幸福。如果自己买包裹给我自己，就一般。谢谢。来选下一个。请男嘉宾在拼多多购物 APP 上为中学女生挑选礼物。看看第二个中学女生。三号，
看下一条。我一共谈过三次恋爱，初恋的时候刚上大学，终于可以谈恋爱了，于是我就对学校的美女发展了猛烈的追击。但是我追女孩子的套路要么就是土味情话，最近有一个传言说我喜欢你，那我就要澄清一下，这不是谣言。其实我这个初恋女友吧，我觉得她有点不讲道理，但是我有个舅公，他就预言过我大学一定会拍两次拖，所以我每次快要分手的时候，为了打他的脸，我都坚持了下来。后来这段恋爱我一共谈了5年。我的第二任女朋友啊，是我的师妹。其实我这个人本来是不喝酒的，因为我酒量不好，我一喝酒就会出事儿。这个女生非常主动，我就完全没有招去和她抗衡了，于是我被她征服了。但我觉得我很被动，很没有安全感。果然一个月之后，她又去征服了别人。我感觉被伤到了，我害怕这种主动型的女生跟我在一起都不能长久，但是我又很难拒绝这样的美女主动送上门来，所以就真的很矛盾。我觉得吧，我不是一个浪漫的人，就那些什么节日啊、仪式啊，我都不是很注重。现在我也学聪明了，我也会跟风给女生发520红包。哇，我觉得就单凭我前面的几嘴，那些女嘉宾会疯狂的 diss 我到死，他们会把那个鼻子翘起来。哼，你只是跟风送礼物给你女朋友，你都不是真的花心思在身上。你们知道女生为什么过节吗？正是因为缺少安全感。我应该这样回答，你看起来可安全了呀。没有想到播出来了是吧？编导骗我，他说他要剪了他的。没关系，很真实啊。13号这个女生，她刚来，第一次录像，你都没有做自我介绍，来，你快说。Hello， 大家好，我是李美聪，来自北京，是一个地道的北京人。我的爱好其实是打游戏，就是我是蛮喜欢玩那个就是电脑的，其实，然后各种游戏也比较精通。其实我刚才是有个疑惑，因为我是第一个出来被按蓝灯的，所以你现在突然把我选成心动女生，我有点诧异，然后我想问问你是怎么想的。不，我想问问你是怎么想的。你有没有搞懂这些把那个灯调热是什么意思？要是别人我就不问了，是因为刚来，你知道把这个调热的意思吗？我明白，就是因为我觉得我们都是共同的爱好的。哦，好，那就不冤枉，那就不冤枉。他明白的，喜欢你，打游戏，志同道合，一路人。所以我想问男嘉宾，是因为我刚才说的什么打动了你吗？还是什么？其实你也说你是第一个被去拦区的吗？对。但是你又是第一个爆我灯的人，所以我觉得感情票是吗？啊，可以这样说吧。刚才那段剪上去不冤枉你。19号你会打游戏吗？不会。我想问一下大家有没有觉得男嘉宾长得很像《欢乐颂》里面的小包总？有一点点。我就喜欢这一款的，我唯一喜欢过的中国男人就这一款。那个发表获奖感言，赶紧说，他前面交往过的男朋友没有一个是中国人，好多年没喜欢过中国男人，你是第一个，来发表一下获奖感言。这样说我好害羞啊，那我也是个缩水版的包总啊。以前我觉得是这样子的，就是我定的我心目中的男性就是那种商务男性，然后呢跟我能聊得来生意的，但是我上场之前喝了半瓶红酒，我就不这么想了。我觉得像你这种有小包总那张脸的，对吧，只要颜值到了位，一切无所谓。我想问一下哈，就是因为我这一款这种霸道女总裁的，你觉得如果一个女的在教育方面，然后呢在收入方面都全面碾压你的话，你会喜欢她吗？说话很不友善。哇，喜欢呢，这样就可以体验一下刚才那个嘉宾说的那个幸福感了呀。4号那个是吧？啊，对，我就可以体验幸福感了呀。对呀，你想想看，收入多，你应该问到底多多少，让我幸福来得更猛烈一些，好不好？你觉得像这样的还 OK 吗？我觉得 OK 啊，其实特别 OK 是吧？他都把我夸成这样了，我还有什么不能接受的？你就特别喜欢女生主动，对不对？就是因为后面的两人都是主动追我的嘛，可能我性格的关系吧，我不是很主动的人。
19号他片子里已经说了，就是有那种美女主动投怀送抱追求我的，我就拒绝不了，对不对？然后现在呢，你把你的这个身份资产都摆出来，然后说我就喜欢你这个外表，其实这个没关系嘛，你因为喝酒了嘛。关键是他被夸像小包总之后，立刻露出了羞涩的笑容，表示对你这份爱是接受的。你接受这份他接受你的爱的男人吗？因为婚恋是一个很长期的关系，对吧？就是颜值没有问题了之后，我可能会看的是你的教育资源，对于两性关系的运营的能力，因为这才能保证我们以后能走多远。哦，我总结了一下，你说话超不过60秒就能谈到商务模式上去。他前面那2分钟说的还好好的，超过2分钟就到这个模式了。酒快醒了。对，喝半瓶，喝一瓶就好了。下次我多喝点，下次多喝点。4号，我其实是想跟19号姐姐说，因为这个男嘉宾喜欢土味情话嘛，下次19号你这么问他，你知道我喜欢什么菜吗？哎，然后他就说不知道，你就跟他说我喜欢你这道菜。不不不，我不是这么麻烦的一个人。你再简单点，我看看。我如果喜欢一个男的，就别废话了，是吧？然后就直接打晕拖走。我听过那个一个单口相声里边那个说相声的说，我特别怀念原始社会，不需要那么多肉麻的表白，也不会问你家有几个山洞，我家有几个山洞。看上一个人，拿一根棍子，梆一棍子打完，跟你回去了。你看他们那么多人举手的，他想问什么？我估计要 diss 我吧。你挑一个，让你自己死个明白。我公平嘛，我挑个还没有发过言的嘛。来，12号。哎，男嘉宾，我现在有一个疑问，就是您更喜欢御姐范儿，事业也很成功那种女性，然后还是说你喜欢那种小鸟依人型的？我选前者吧。后者如果更漂亮呢？那就后者吧。不行，不能这样回答，我不会中你们这些圈套。不行，这次我要坚持一下自己，我选前者吧。啊，哇，你不会下一秒就灭灯吧？啊，不会不会不会。你是前者呢还是后者呢？我觉得我是属于前者型的。妙啊。不是，你不是喜欢前者吗？不是说你是前者吗？对啊，你喜欢后者是吗？我说了前者，我刚刚说了妙啊。说了一句古文，就是好，太好了。哦，他从英国回来不太懂这个语汇是吧？他说好，太棒了，你留着灯等着啊。3号，我前面听你说你酒量不是很好，因为我特别不喜欢男孩子喝酒喝醉，所以你喝酒会喝醉吗？这种事情几乎不会发生，因为我是不会去夜店啊酒吧什么的，就是我如果喝酒一定是因为有工作上啊有些应酬，大家喝一点点，但是我喝一杯我就开始要装醉了。哦，好的，谢谢。那你实际的酒量呢？实际上我喝啤酒的话可以喝半打吧，但也还可以。我本来很担心你跟19号在一起的时候会是什么结果，他现在已经不可能了，你为什么早不把灯搞亮了？才来嘛，规则还不太熟。5号，男嘉宾，我想问一下，就是我一直有的一个顾虑，因为您说过你喜欢主动型的女生，那如果哪一天你喝多了，然后有个女的她本来就看上你，她想带你走，那你本身其实内心是比较喜欢主动型的，那你会不会就真的跟她走了？不会的，如果我是已经有了家室或者有了对象啊，这个是道德原则的问题，我一定不能去打破。如果是单身的，你就真的会跟他走吗？如果我单身的话，就有可能。但是万事皆有可能。那我单身了，你不能管着我吧？对呀，人家都单身了，我凭什么不走啊？我单身有女孩喜欢我，我也喝多了点，我干嘛不去啊？我的意思就是这么随便就跟别人走了吗？不随便啊，喝了这么多了还随便呢？不是，我又不是喝一杯就跟他走了。那个走，我喝了一个晚上，喝了6种酒。不是那个走，不是马上就跟他在一起什么的，都走了还能。其实我觉得这个男嘉宾还挺真诚的。当然了，我觉得还是大家要理智啊，不要多喝那么多酒。最后一个问题，13号，男嘉宾，你对女朋友的这个限定是什么呢？就比如说你去酒吧，你认识了一个女孩，然后你喝多了，你拉近了你们之间的关系，
那到什么一个程度你才认为她是你的女朋友？就如果我决定要跟你在一起了，我会公开给我的朋友，给我的身边的人知道，这样就为之我们在一起了。就是要不要口头的这种说法呢，还是怎么样呢？姑娘都没好意思说完，是口头的，还是拉拉手，还是更加深入的身体接触？哦，我觉得是口头上的。这个话题我们讨论了七八年，每个人标准尺度不一样，有人说得承诺，你做我的女朋友，我做你的男朋友，好，俩人一说好了，这是条件之一。第二，要向我们各自的朋友、家人和我们社交圈里边公布。第三，还必须有亲密关系的发生，这三件事都具备了，这就是正式交往了。觉得差不多吧？我觉得这样最好了。我说了第三条，他觉得哎，这样最好。你觉得这三条是不是比较合适啊？我觉得如果他能做到他说的这样的话，就挺好。能啊，能啊，我每一段都是这样做到的呀。好，来来来来来，灯灯灭完了，我们来看两个姑娘有没有留灯，大屏幕。拼多多非诚勿扰马上回来，拼多多非诚勿扰精彩继续。我们来看两个姑娘有没有留灯，大屏幕。来，新男女嘉宾获得了由广东蒸蛋糕提供的浪漫海岛之旅感动蒸蛋糕，我对你是真的感动，蒸蛋糕好吃不上火。我其实平时挺喜欢玩游戏的，就是如果说打游戏的话，会因为游戏打架，就是吵架，你会怎么想？就是因为我会因为游戏挺较真的。首先我不是很菜，如果可以的话，我希望我们两个可以一起在网上翱翔，然后去疯狂 carry 队友。港荣蒸蛋糕，我对你是真的，让我们一起出发吧。您现在收看的是由拼多多三亿人都在拼的购物 APP 拼多多独家冠名播出的《非诚勿扰》。上拼多多购物 APP 和三亿人一起拼《非诚勿扰》，由港荣蒸蛋糕特约播出。港荣蒸蛋糕，我对你是真的。港荣蒸蛋糕好吃不上火。本节目由狼牌特区特约播出，狼牌特区来自四川，浓香正宗，和狼牌特区为真爱干杯。想要征婚、相亲、交友的朋友，可以通过真爱网、百合网、世纪家园网或者现场报名，来到《非诚勿扰》的舞台。有请下一位男嘉宾。你好，来开始。狼牌特区来自四川，浓香正宗。下面进入男嘉宾选择时刻。好好笑，顺利进入新的局。我想问一下，在这一段不长的舞台上走过来的时候，有强烈的不适感的女生举手，我看看。22号，你是这样吗？因为我是刚刚上台，所以非常不适。那是因为你刚刚来的缘故，做个自我介绍吧。大家好，我叫杨柳，来自北京，从事新闻宣传工作。
我学的是播音主持专业，所以大家都说我有播音范儿。我给你介绍一下你旁边18号女嘉宾，她也学播音主持的。她刚来的时候跟你说话一样播音范儿，来了没多久就二不兮兮的了。24号，我想问一下，你好像不止一次在离开这个台的时候，迈着小碎步慌忙逃开来的感觉。有吗？有有有。你在台上走的时候，特别缺少自信吗？不会呀。会有吗？他那个动作是，您还记不记得之前我们有一个特别爱穿 cosplay 的那个？对对对，是那种所谓的叫做少女无知可爱状的风格。其实我觉得最有意思走 T 台的应该是13号，你为什么不举手？每一次出来我的感觉就是，哎呀，下雨了，赶紧找个地方避雨。而且他老是喜欢低着头，你是害怕吗？没有，就是我被划到蓝区我就有点紧张，我在那边就还好。我有的时候发现有些女生啊就特别特别享受，恨不得这个台子再长一点，让我再多走5个来回，比如以前的那个陈燕梅。哎，对对对对对，她是属于典型的享受这个舞台的那样的感受。我觉得那个郑一是喜欢走的哈。对，我在这儿，我就恨不得就是大家好，这是我的舞台，左边的观众，右边的观众，后面的观众，前面的观众。你还有一句话没说出来，你恨不得那23个人都不在。我们小时候上台唱歌，老师都说了，要当所有人都不在，就你一个人，你就是世界的中心。对。来，我们看第一条片子。我马上要参加《非诚勿扰》。真的吗？外国人 ，I'm sorry。你们觉得短片里说些什么比较好呢？我觉得最主要突出一点，帅。乔丹呢是一个地地道道的美国帅哥，他现在是一家美国航空公司的空少，1米9的身高，健美的身材，配上一身西装，完全不输好莱坞明星。乔丹不仅长得帅，而且还很聪明，是一个学霸。今年呢，他向美国的航空公司申请了停薪留职，得到全额奖学金来到武汉大学。每次上课呢，他都会坐在第一排，交作业也是最快的，还特别喜欢跟老师互动，有时候还要像唐僧一样劝身边的学生好好读书。我相信在他自己不停的努力之下，一定能够成为一名中国通。要成为中国通，死读书是不够的。正所谓读完卷书心完一路，到一个地方他都会拿着照相机去拍拍当地的风土人情，还自己做了一个摄影网站。特别喜欢打卡式的旅游，喜欢爬山就要集体五约，每到一个地方就要吃当地最有特色的食物。在中国很容易吃成一个胖子，但发现很多人吃的很多却不胖，真的很神奇。17号，你说你喜欢打卡嘛？然后你打卡的是旅游，我打卡的是记账，我连1.5毛我都会记账记到里面去。听起来很斤斤计较吧？他说你喜欢斤斤计较吧？我暂且把它理解为你对我们这个中国这个成语的不大理解。8号，我想问一下，您现在在武汉大学上学，学什么呀？学习汉语的。那你现在汉语就是可以正常跟大家正常沟通了是吗？对，平时是完全没有问题的，但是在24个美女的面前，我有可能有点紧张吧。没有，我觉得你说得很好。谢谢。来，选第一个女生。请男嘉宾在拼多多购物 APP 上为中学女生挑选礼物。金毛狮王。我们来看选的第一个女生是，10号，
有请男嘉宾。这位男嘉宾来自百合网。大家好，我是乔丹，今年27岁，来自美国洛杉矶，我现在在武汉生活。在武汉，一个吃热干面的地方。对，你早上吃热干面，一天都不知道饿，我告诉你。他自觉地担负起了宣传武汉美食。哎，你在武汉待了多久啊？我已经待了大概9个月吧。哎，中文说得很好。是的，差得远。哎，这一句也很地道啊。我们有一个传统节目，在这个台上，只要来一个老外，我们就会给他做一些有关中文的测试，你介意吗？好，你不介意，来吃大苹果。来，第一题，校长说衣服上除了校徽，别的。你懂这句话的意思吗？校长说衣服，校长说，那观众能帮助我一下吗？来，我给你翻译一下啊，就是校长说呀，你这个衣服上啊，除了校哦，你其他的东西，其他的东西都不能。Yes。 哇，可以啊。第二题，多亏跑了2步，差点儿没上上，没上上上上海的车。哎，可以啊，可以吗？可以的。这个音调就不容易啊。你是一个披着老外皮的中国人。第三个，今天下雨，我骑车差点摔倒，好在我一把把爸把住了。哇，你已经95分了，非常棒，非常棒。谢谢，谢谢。我来给你一个再高级版的，我前几年去了一次武汉大学，一个牌子上面写着4个大字，武大西门。然后呢？他们说还缺一个人。笑点在哪里？他在问笑点在哪里？这牵涉到一个阅读量的问题。中国有一本小说很有名，叫《水浒》，叫《水浒》。对，你看过这本书吗？嗯，还没看过。回去把这本书念完，就完美了。郑晓，你知道武汉的美食搭配什么吃起来才最爽快吗？我想一想。这包括热干面啊，什么怎么吃最好吃？要趁热吃吧。可以。我来揭晓谜底，那就是搭配来自四川浓香正宗的狼牌特曲。这不是很辣的吗？就很辣，喝进去很爽快，然后搭配那种热干面，哇，夏天特别爽，完美。那我可以问一下你，就你来到中国之后，你旁边的同学对于爱情的一些观念和你在西方国家的那些观念，会不会有什么最大的不同是什么？我感觉在中国呢，上高中的时候，你的父母就一直会劝你，你要好好学习，好好学习，然后毕业之后就马上就说，你还没有结婚呢，你快点啊。他没少上中国的各种网站，什么梗他都知道啊。你发现中国人这样，可是在你们的国家是怎么样的？不一样，但是到30岁左右，你的父母又可能会开始都催你一点点，但是不会在中国这么严重吧。啊，美国人也催是吧？也会吗？我妈妈也会。也会催你？对，她要宝贝吧。哦，对，天哪，老外老太太也有这个诉求啊。美国也是讲究这个。9号。学校里那么多年轻人，为什么你没有在学校里找一个女朋友，会到这里来呢？应该是我天天跑在图书馆里，就没有很多机会。我觉得图书馆里边天天也有好多姑娘待在里边。对呀，也有，但是他们也在埋头在书。对，图书馆不允许说话。为了考上武汉大学，你的那个成绩，你的高考的成绩必须要很高的，对吧？对。所以他们也没有时间去谈恋爱吧？哦，武汉大学的女生都没男朋友？7号，男嘉宾，如果我们俩在一起了，我想学英语，你会教我吗？你会很耐心，很耐心的。当然可以啊，因为我在我学习中文的过程当中，也有很多人
很耐心地对待我。七号，你觉得如果是个中国的男生，但是英语很好，你用这个题去问他，他会怎么回答呢？我可能不会有这样的兴趣。这倒是实话。大约是几年前，有一个老外跟他差不多来到台上，他说：“我到中国已经好几年了，我也交往过几个中国女朋友，我最不喜欢听他们跟我说的两句话，第一，你能教我英语吗？第二是，哎，我好喜欢跟你在一起，我们能生个混血宝宝吗？”来，选第二个。其实那个好像我画到那个观察处的那个，但是我后悔了。你后悔了？对。哪一个？你说。你的发型很独特的吧？发型独特，好像是20号吧？20号。20号。对。哦，20号，那来啊！你还那就都说了就。比较耿直，直接说20号。有密码吗？没有密码。请男嘉宾在拼多多购物 APP 上为中学女生挑选礼物。有请20号。我要跟你探讨一个小小的技术问题。你喜欢20号，觉得他特别没有毛病，但是你要说他的发型很特别，我有一点小小的介意。请你看一看什么叫发型特别。13号，这里关注一下，看我头上长犄角。你再看看18号，那脑袋跟洋葱一样。16号的头发就跟哪吒一样。唯独20号的头发并没有什么特别。在我看来还是很特别的吧。对，看下一条片子。我在中国有2段难忘的感情经历。第一个是朋友介绍的，他是广州人，当时我的中文不好，他就会主动的来帮我。他的普通话并不标准，但是我很喜欢听他说广东话，还跟他学了一句牙某高丑，这句话用来砍价非常管用。相处之后，我发现他的性格变化莫测，有的时候我会迟到，感觉要迟到了会提前跟他说，可是见到他的时候他的表情很冷漠。我觉得谈恋爱还是要把心里话和对方说，不要把不开心藏在心里。第二段感情是在飞机上遇见的，他坐在头等舱，而我是在头等舱工作的，我们聊得很开心，就在一起了。每次飞上海就会找他，他偶尔会带我去很高大上的餐厅，我觉得很惊奇，而他就觉得很平常，每一次就是他主动来买单，我很不好意思，但确实小费不起。我觉得两个人谈恋爱，第一次吃饭一定要男生去买单，但之后会考虑 AA。 来中国我发现很多中国女生特别爱生气，他们到底在气什么呢？我不懂。哎，但是我还是觉得中国女生很温柔体贴，偶尔撒个娇也是蛮可爱的，但是不要太过了。我想问江振宇，如果你在飞机的头等舱看到一个年轻女孩，你首先想到的是什么？有钱。你要在头等舱看到一个年轻的女孩，你首先的想法是？富二代。中国人会这么理解。如果这个女生很漂亮，那就意味着她男朋友很有钱。哦，没错。如果长相非常普通，那就是她家里边很有钱。14号，看您微信二里面，就是发现您跟您就是之前交往的中国的那些女朋友有很多交流上的一些分歧吧？那我想知道，就是中国女孩吸引你的地方是哪儿呢？在我对中文学习和了解中国文化的过程当中，我就是喜欢上中国的女生吧。还有呢，如果我跟一个中国女生谈恋爱的话，我能更好的融入在中国的生活。我也很想分享西方世界的美。你是想找个中国女朋友学中文是不是？差不多这个意思吧。还有呢，谁觉得混血儿不可爱呢？21号，
我觉得我要给他一些建议，我要跟你说一点悄悄话。OK， 就说英文他们就听不懂。确定吗？这两个学霸英文可好可好了。Okay, Jordan, I would like to recommend number 10 lady because she's very independent. Very independent? Yeah, you're not gonna like sticky Chinese girls. 听得懂。I appreciate your heartfelt advice. No worries. Thank you. 张震云，告诉他们在说的什么？黄老师，你来吧。来，你告诉他们说了什么？他说：“我建议你选第十号，因为他不太粘人的，他很独立的。”粘人精是谁？是十一号，粘鱼一样粘的女人。对，你会喜欢你的女朋友很粘着你，就是你去哪我也去哪，你吃饭我就看着你吃饭，你洗澡我蹲旁边看着。洗澡看我能接受，没问题的。其他的就算了。重点不是这个。但是我每个月两个星期。不在，他会问你去哪，跟什么人在一起，要视频，打电话，每分钟打两次，不喜欢这种。没有，你就一个小时打一次也就可以了。我觉得这太可怕了吧，一天内联系一次就可以了吧？一次而已啊，你不无聊吗？我不无聊啊，我自己可以。你不想他吗？我当然想他的，但是我不要这样表达我想他吧。本来他还想你的。像你这个作死的样子，很快就不想了。我觉得，如果一个人像要这样，他就是缺乏安全感。啊，对。你的这个话从道理上一定程度上是对的，但是他不一定。嗯，他是属于神经方面的问题。陈动员，我很好奇，如果说那个男朋友每一个小时他都要给你打电话，然后你不行。就不行是吧？不行，不用那种他反过来黏我，哎呦受不了了，我不行。你为什么受不了呢？如果一个男的他喜欢死你了，每个小时都要给你打电话，不是很甜蜜吗？不，我感觉很烦。人都要将心比心啊，那你这么打他，他嫌不嫌烦呢？他应该也嫌烦，但是他足够喜欢我的话就不嫌烦了。他就是精神有问题。陈东元，你原来的感情关系当中一般都持续多少时间？初恋3年，然后上一个是1年。这条好汉能坚持1年？没有，两段分手都不是因为我粘人，而是因为第一段是因为他男方出轨。我认为出轨这真不是一个好事，但是搁在你刚才的表述上面，我特别理解这个兄弟。我来分析一下，你说以前你不会太粘人对吧？但是后来你开始这样。对。他为什么要出轨呢？就是因为你太过分了对吧？我现在脑子里边就是你的前男友和他的现女友两个人在家幸福地坐在沙发上看《非诚勿扰》，看到你说这番话的时候，他就对旁边的女人：“亲爱的，你看，就他。”然后那个女孩的台词是：“你看看，惯性吧，你跟他掰了吧，要不然你能活得下去吗？”所以呢，就是像这么黏，不管你长多美，不管你有多可爱，不管你有多迷人，你黏人的那个程度会在最短时间内。把他对你的那一丢丢好感丧失殆尽，然后很快喜欢上另外一个。没错。最后一个问题，五号。南江明，你是为了去某个景点，然后记录我去了这样打卡，还是说我想要了解中国的一些地方啊、文化呀、啊、这样去做一个记录这样子？我就是更喜欢做一个记录吧。我每一次去一个新的城市，我就会问本地人。问他们建议我去什么地方最好玩。我就是更喜欢了解更深的本地人的生活方式。还留着吗？我们来看一看你选的这两个女生有没有给你留灯呢？看大屏。港荣蒸蛋糕提醒您，非诚勿扰马上回来。狼牌特区提醒您，马上回来。港荣蒸蛋糕提醒您，非诚勿扰精彩继续。我们来看一看你选的这两个女生有没有给你留灯呢？看大屏。
遗憾。没关系，谢谢大家。好，我从那边走吧。感谢我不可以住进你的眼睛，所以才能拥抱你。我当然是觉得有一点遗憾，我没有找到我理想中的一个女生。我希望我能够找到一个以前在海外生活过的一个中国女生，这样的话她能了解我的想法，说不定我们在飞机上可以遇得到。您现在收看的是由拼多多、拼多多三亿人都在拼的购物 APP 拼多多独家冠名播出的《非诚勿扰》，上拼多多购物 APP 和三亿人一起拼。本节目由狼牌特区特约播出，狼牌特区来自四川浓香正宫，和狼牌特区为真爱干杯。有请下一位男嘉宾。你好，欢迎。每天随时随地拼多多。狼牌特区来自四川浓香正宗，下面进入男嘉宾选择时刻。真的是心动，感谢传承三百年调经珠玉好容颜的广玉远订婚单，为观察区的女嘉宾提供的暖心礼品。21号，哈喽男嘉宾你好，我想问一下你是不是近视的？看你选择的时候特别的慢，要看清楚一点，对吧？可能我平常做事情的话会思考比较久一些，所以我没有那么快一下做决定。好的好的，谢谢。来看第一条。爱折腾的天性，停不下的人生。初中投稿写作，拿到了人生中的第一桶金。大学在校门口开设了桌游店。我一直觉得我是一个伪天才，什么都会一些，但是不是每件事情都那么的精通。2012年，我赴美留学，主攻心理学。2年之后，我获得了拉文大学和 UCLA 的双硕士学位。现在呢，我在深圳开了一家心理咨询工作室，主要是做一对一的心理咨询。其实很多人对我们这一行有些误解，心理咨询师更多的是面对健康的人群，帮助大家减少焦虑。因为这个职业，所以身边的女生会比较多，但是对于她们，我会表现出比较明显的边界感。比如说在和异性朋友单独吃饭的时候，我会选择让她坐我的对面。如果说面对面的话呢，就会有警惕性，因为女孩子会在意自己脸上的妆，就会建立起边界感。并排的时候呢，女生就完全没有这方面的顾忌。虽然我现在帮助别人解决问题很厉害，但是呢，其实我是一个性格比较内向的人。我希望可以找一个开朗主动的女孩，我觉得两个人相处呢，有什么问题可以挑明的说。很多时候男生走投无路，并不是女生不给活路，而是没有指明一条明路。希望女生可以少让男生猜一点，医者不能自医，工作是工作，生活是生活，两者分开一些也会更加轻松吧。8号，刚才在 VCR 里你说你比较擅长解决女生的焦虑，我有两种焦虑，一种是我现在对食品安全非常焦虑，还有一种就是我对垃圾分类特别焦虑。其实这两点的话，如果今天敞开来说，因为我不想一开始就把这个基调定成一个很学术分析的这种感觉。
简单来讲的话，其实已经有很多人在为你所担心的问题去付出他们自己的努力了。你的这两个焦虑解决起来很容易，把你关注的那个微信公众号都删掉，你就不再焦虑了。四号男嘉宾你好，就是我们其实有很多地方是有相似之处的，我之前也在澳洲读书，然后我还做一部分业务也是心理咨询方面的，就是我其实很少接这个心理咨询，因为我觉得有太多的这个负能量传递给我。然后我想问一下男嘉宾，你是怎么样处理自己的这方面的负面情绪呢？其实我就是哪怕我做咨询做个案，我一周也只接六单咨询，就像你说的会得到一些负能量。当然我们私下的话也会做一些，比如说像一些冥想啊运动啊，我们自己也会做大量的情绪输出，以保证我们自己的心理健康。谢谢男嘉宾。十七号调热了灯是吧？男嘉宾你好，刚刚听到你讲话感觉你说话也是非常有条理，然后我有个问题想问你，你觉得在美国留学的期间对你来说最大的收获是什么，还有为什么你会决定回国，可以讲一下吗？留学对我来说最大的收获，可能到了洛杉矶之后发现的确我蛮喜欢那边生活节奏的，最后回国的话是因为一些家里的原因，就是不得已不回来。我也是刚从美国留学回来，从纽约，然后我现在也在广东深圳，因为家里人都在深圳，希望可以多关注一下我。来选第一个。男嘉宾在拼多多购物 APP 上为中学女生挑选礼物。来看他选的第一个中选区女生。十七号。请男嘉宾，这位男嘉宾是真爱网向我们推荐的。大家好，我叫何秀全 Vicky， 今年29岁，来自广东深圳。19号。男嘉宾你好，我也是双硕士，我之前是在英国伦敦政治经济学院和美国南加州大学读的这个双硕士 ，USC 和 UCLA， 你懂的。我比较想知道的是您对伪天才这种现象的看法是什么？我一开始叫伪天才，这不是我自己叫自己的，是我的同学们，他们觉得无论有各种各样的事情发生了问题，然后好像 Vicky 就是我，就是好像都可以去解决。但是我觉得就是年级还在那个时候，然后叫自己是个天才有点太夸张了，所以我加了一个伪字。所以它的缘起其实只是您的一个谦虚。不太是这个意思，就是确实会的东西很多，就是大家有问题就会来找我来解决。我理解您的意图了。你要再揪着问下去，就会把事情搞得有点尴尬。六号。刚才就是从您出场到现在气质啊，我觉得还有您谈吐方面，我觉得都蛮好的。You are my cup of tea. Thank you.我也是从英国留学回来的，金融硕士，然后 master。突然发现今天在场好多留学生啊！这也是我经常会有人问我说：“呀，你们非诚勿扰的女嘉宾，一多半都在国外念过书的。”我说：“没有没有，就是偶尔有这么一两个，好像最近就赶上这一波了。”现在在场上，在国外。生活过或者留过学的女生举手，我看一看。也还好，就五个而已啊。20号。我看到你各方面也挺优秀的，那你介不介意像我们这种就是很学渣，然后你说巴拉巴拉什么我也听不懂，就这种人成为你的女朋友的话，你会觉得很嫌弃，就是脑袋是空的那种感觉。我自己觉得像这种大哥哥照顾小妹妹这种关系也没有问题，
但是你像你说的真的到脑袋完全是空的，那如果没有任何思想的交流的肯定也是不可以的，对不对？好，谢谢。他其实脑袋也不是空的，他只是愿意这么说，对吧？一号，我想问一下，如果你跟女朋友在一起，你比较容易就是提前知道她想干嘛，然后就不会有点少了一些乐趣的那种感觉吗？其实完全不会，因为我们希望的是说上班已经很辛苦了，下班回到家就想老老实实做一个普通人。对，我找女朋友肯定都是希望说她能给我带来生活，而不是给我带来另外一份工作。十四号，男嘉宾你好。我们应该都在国外待过，就是西方国家的男人他们对于独立的女人是发自内心的去尊重和欣赏，但是中国男人却对于独立的女人存在压力和恐惧。我觉得这种心理是病，得治。你是心理医生，你觉得应该怎么治？首先先说一点，就是心理医生和心理咨询师有很大的差别，然后我只是一个心理咨询师，然后我觉得不叫一种病，叫做一种社会状态。其实现在中国慢慢到现在为止，男女平等已经到达了一个峰值，其实没有像你之前说的那么夸张了。这我身边大部分的人他们对独立女性也是蛮尊敬的。可能是一部分人群，并不是所有的人都是这样。黄兰，对刚才那个独立女性的话题你有什么要补充的吗？我觉得也没有那么夸张，是说大家中国男人有病需要治到还不至于，但是也的确存在一些传统的观念，的确有这样的现象，就是中国传统文化里面提出的男主外女主内。但是现在其实我觉得已经有很大的改变，现在女性越来越走上工作岗位，而男性也越来越能够欣赏有工作能力有独立的这种精神的女性。振宇，什么样的男人才会所谓的排斥独立女性呢？基本上这种男人就是想把女人当成自己的附属品。这样的男人不但排斥独立女性，一旦他得到了那些粘人的或者说是没有独立人格的女性之后，还会不拿他们当人看。所以这种男人是少数的，不是极大群体，很多人都这样。就我觉得还有很多女生自己把自己就降为了一个物化的一个状态啊，她觉得希望成为一个附属品，其实是没有看到自己作为人的独立性的本质啊。其实这个也不能都怨男人，很多女人自己也是把自己看成了这样，所以我们才会听到有一个词叫女性独立意识的觉醒。三号，你懂这个话的意思吗？就是说我们经常听到有一些习惯性的描述，哦，那你工作这么忙，拿什么时间来陪我？这句话很熟悉吗？我听了九年，那你拿什么时间来陪我？哎，女人就是一个需要陪伴，而我认为的爱情状态不是男人陪女人，也不是女人陪男人，而是两个人在爱情当中相互陪伴，相互共同生活。在这点上我们特别习惯于这种表述，我要人照顾，我要找一个来照顾我的人，找一个宠我的，这都是大多数女性特别习惯性的表述。而这种习惯性的表述背后是一种什么样的性格，是一种什么样的文化背景，在刚才这个话题当中值得我们每个人考虑一下。嘉宾在拼多多购物 APP 上为中学女生挑选礼物。我们来看第二个中选区女生是十号。看完下一条让你提问好吧。我之前有过四段感情，第二段感情在我大学的时候，我们学校的一个舞蹈队的女孩子很喜欢我，相处了一段时间之后我们就正式在一起了。那天她接到了个电话，她告诉我说是爸爸打过来的，我看她表情变得慌张，感觉更像是她有天大的秘密被发现了，就是在遇到我之前他有另外一个男朋友。在现场的时候其实那种感觉是一下就可以 feel 到的，我就跟他分手了。一周之后他又翻墙跑到男生宿舍里面来找我，我觉得可以再给他一次机会，
我们俩就复合了。差不多快一年的时候，被我发现他有第二次的劈腿，我就彻底的结束了这段关系。上一段恋情当时还在美国，她是一个极度缺乏安全感，非常有精神洁癖的这么一个女孩子。她觉得我的这些衣服都是跟前女友在一起时候穿过的，然后她就几乎把我当时所有的衣服都丢掉。他问我，你爱我吗？你爱我为什么不说呀？我美吗？我胖吗？然后只要我回答的慢一拍，那一天的情绪都会不太好，实在受不了了，我就决定也一定要跟他分手。当天分手完之后，我感受到我这一辈子前所未有的轻松。我现在要找一个简单一点的、心思少一些的女孩。17号男嘉宾你好，我想问一下，就是你刚刚选了10号，然后第一次中学选的是我，本来我还挺开心的，但是我觉得我跟10号是完全两个不同风格的女孩子，我想问一下你对我们两个分别的印象是什么。这是最近期来几次发生的共同新上场的女嘉宾特别爱问这个问题，被怼了几次之后老的都不问这个问题了。选你的原因是因为你跟我有共同的这一个背景，然后并且我们现在在同一个城市，然后确实刚才在沟通的时候我感觉会非常的舒服。然后选10号的话，其实我说实话我遵从了一种感觉，就是我还没有想好。我先问问10号，你听了17号的这个问题之后你的感受是？其实我上来的时候也是有一点懵。你不只是懵，你简直就是受到了惊吓。我不知道发生了什么就选上来，然后看了他 VCR， 他说他喜欢简单一点，性格开朗向上一点，我觉得可能跟我性格还蛮像的，所以我觉得他选我可能还是有一定道理吧。黄兰，我们做一个你做一个代入式的想象，此时此刻你要是站在这个位置上的一个女生，旁边的女嘉宾说完这个话之后，你最有可能产生的一种心理感受和解读是怎样的？我不需要感受，她选我一定有我吸引她的地方，那大家来再看一看吗？再多一轮比较吗？明白。江内宇，你要是她听了的感受是？我代入一下。我有一种隐隐的优胜感，就是前面选你怎么样，现在还不是把我放在这儿了。好，有意思啊，有意思。我们不知道那些活动，我再猜还有没有其他答案。19号，我会有一种分析，就是我觉得他选第一个女嘉宾是觉得合适，选我，我是卢静媛啊，是因为喜欢。前面是偏理性，选我是偏感性的。有没有这样的可能，合不合理啊？他选17号的时候，哎，我们俩很相似的生活经历，我们共同的留学背景，你看着我，我觉得你很有眼光，哎，你又选了一个10号来，哇，这样的你也喜欢，所以这给第二个上来的女生会带来一个感受，是我怎么了？我哪儿不对了？你拽什么拽？来，我想问一下10号，你的心理感受是？我其实没有，我跟他的想法有一点像，就我们两个好像真的不是一个性格的人，可能都有喜欢两种类型，他先选上来，到时候最后选谁也不知道，比较一下看一下。我交个底哈，我不知道这个话能不能讲。我其实我在9号10号当中两个去选。9号心里的活动是你跟我有毛关系，你把我拖进来。我真的很躺枪哎。然后那个男嘉宾你好，我没有留学的背景，我觉得我跟11号差不多，我们是学渣组合这边。好，11号也躺枪。就是我觉得从不管是男嘉宾表达出的那种态度，包括说短片当中也看出来他想要找一个简单的。男嘉宾也说了他在我跟10号中间徘徊，然后凭着感觉选了10号，我觉得这个就是人最初的一个喜欢呢。然后14号女嘉宾从今天开始录制，第一个男嘉宾就开始什么我资产比你多，什么我看中你的颜值，又用英文跟我们说了什么粘人不粘人，就是为什么总要去搅在别人的感情里，为什么不能就是凭借最单纯的一份喜欢呢？最后一个问题，11号你举手了，你想说什么？你保持这个风格，我看你还能把谁带进来。
我其实从一开始就想问你，你说心理学其实在每个人在生活里都是体现的，那你又说医者难自医，但我想听听作为一个心理咨询师，你自己到底觉得自己有什么问题是你医不了的？对，我稍微先解释一下九号那个东西哈，因为刚才也没有说上话。那个九号的话，他说的东西是我喜欢的比较简单的这种女孩子，其实也不一定，就是说独立一点的也 OK。然后再回来十一号这一边，我想说的是我自己做咨询，他们的感情问题很多都是因为像失恋了，或者是你具体是你有什么就是问题？就是我的意思是说，我来帮他们解决问题的时候，会很轻松很简单，但是放到自己身上的时候呢，我就会有一个困惑。因为我是心理咨询师，当我对一个女孩子使用我想解决方法的时候，她会误解我用了一些方法或技巧，导致我们俩之间沟通产生了一些问题。我觉得那个女嘉宾想问的是你自己有些什么样的困扰，你觉得也是需要解决的。其实就很简单，我们在交流的过程中，你其实也用到了你所谓的技巧。好了，我现在知道了。其实我觉得我现在心里面没有什么。哎，你要这么说，我心里没有什么问题，我们就懂了。好的，中选区的女生有没有留灯？来看大屏幕。拼多多分成勿扰，马上回来。拼多多分成勿扰，精彩继续。中选区的女生有没有留灯？来看大屏幕。很遗憾，谢谢大家。住进你的眼睛，所以才能我确实刚刚在台上说话的话回答问题过于的赘述了，又想让他认识生活中的自己，又想让他认识工作中的自己，但是这两个角色我觉得今天我没有很好的诠释他。振宇，这个涉及到你的一些专业领域的东西有要补充的吗？大家可以去我的公众号，那里面我专门有一篇大众关于心理学的误解，你们有兴趣可以看看，不是你们想的那个样子。第二个是这男生，其实还很得体，我估计你们不喜欢他最大原因就是因为他太能讲太能想了。男生到这儿来千万不要炫单项技能炫得太强，那所有的将来可能来的男嘉宾一定要记得哈，如果你一直在强化一个东西，或者被迫的被女生老问一个东西的话，一定要想办法拐弯拐到别的地方去。哎，你也很有心机我发现。我可以说几点吗？因为我对心理咨询也是有一定的研究。首先呢，我觉得不是有病才要去找心理咨询师，我们不要对他有一个特别大的误解。第二点呢，其实我们每一个人都有自己的困扰，没有一个人不需要精神上的帮助。他作为一个年轻的心理咨询师，在择偶的过程中内心有很大的防御啊，他希望对话都按照自己的逻辑来，其实他有很多不敢敞开的地方。以后未来的很多学科都在结合更多的心理学的知识，然后把它传递起来，是希望大家能够在情绪上、精神上更加愉快。想要征婚相亲交友的朋友，可以通过真爱网、百合网、世纪家园网或者现场报名来到《非诚勿扰》的舞台。节目最后感谢拼多多，拼多多三亿人都得拼的购物 APP 拼多多对本节目独家冠名。感谢港中蒸蛋糕特约播出，感谢狼牌特区特约播出，感谢广誉远订坤丹。谢谢收看今天的《非诚勿扰》，下期同一时间再见。这四个姑娘都好热。我很喜欢听歌的，就最有正义感的姐妹。我们俩的气质跟你比较搭，从我们俩当中选吧。他说他外表很活泼。他外表哪里活泼？你看看这张脸。我从小接触女的比较少，奶奶带大的，然后比较的害羞。奶奶也是女的。所以见女的多了我会紧张，我不敢去主动表达说哎加个微信。你看那些小姐姐们都很主动，这就是她们想变成一种人叫你的人。退后一步是孤独，在纷纷扰扰之间我冰冷了双目。
就能与我相爱的人一起到老。没人要我，为什么？难道看不到我是块宝？前后左右你们给我听好，面前都